亲近善事。天文正法如理思维。法随法行。好，那接下来在大乘佛法看这边般若经，好是般若经，把它写下来文受持亲近。读、诵、为他说，正意念还有这边没有出来因为下文有如说行。好，就这几个这是第一段里面的第二段里面，他这边说到书写还有供养。我把每一段的重点先写出来再来看。那第三段它主要是与他人第四段就是这边的1、2、3、4，1、2、3、4，他说到受持还有演说受持之后受持之后为他人说。好，那这一章这一章如果我把主架构说出来架构说出来，就是一开始先谈至于有子，对不对？那这边谈十法行，十法行就是这边。那十法行里面，我刚刚有谈到一件事情，就是第二节第二节你注意，它是书写供养，书写供养读诵。好，那这10个我先把它标好标的方式就用，各位在52页各位看一下52页，52页中间就是这10法行的内容，对不对？52页中间10法行内容，第一个是书写的第一个就是后来把它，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供养，第三个是施他第三个在这里，第4个是谛听第4个。好，那这个是第6个受持，亲近没有，第5个读。第8诵第7为他说是第7个，然后正意念是第9，如说行是第10。好，那这边受持受持在这边有，就是受持之后，已经有重复了那为他说这个是第7。好 ，OK， 我们先来做一件事情亲近善事这个应该没有问题
如说行应该比较容易啊哈，如说行就对应法随法行。好，那如理思维，如理思维其实对应这个。那第7个为他说勉强可以的哈，勉强可以。那天文正法哈，天文正法其实，这边我用实现啊。天文正法在这里。好，那听闻后的受持了啊，读诵都可以是天文正法。那这边要说的就是说，大乘佛法开出来的这些项目，啊，这些项目，它还是根据如实道，啊，就是佛法时期的如实道出来的，只是它多了一些项目，啊，像这边多了书写，多了供养，好，还有把你的经书给他人，让他人来读。那这边还有一个为他说，就进一步跟为他人说。好，我要强调说，这一章主要的架构就是大乘佛法在法的这一分在念法的这一分，它源于佛法的如实道。接下来大乘佛法的这10个念法的这10个，这几个在第2节里面特别看到它的流通，而且可以看到它的转向。好，主要就是这个样子啊。可以好，我们接下来来看，我们把架构看完了之后，我们再来看主要的内容啊。好，请看51页，在这4项之后经文经文这4项之后，他说，般若波罗蜜是至圣的甚深法门啊。好，那菩萨修学般若，摄导施跟戒的这些大行，自利利他。那般若甚深修学的方便就是清净善事天文正法、如理思维、法随法行，然后7入正法。好，所以也就是说，般若这个甚深法门这个甚深法门，它跟佛法时期所谈到的这个如实道一样，是一样的这边主要来谈这件事情。好，那接下来说明的部分就谈到就 A、B、C、D 就是对应这个1、2、3、4对应上面经文的说明。好，我们来看他说听闻就是阿拉伯数字第4个听闻般若法门受持阿拉伯数字6是信受意识在心这个受持，所以我们对于受持这个语词我们常常听到，但是不见得理解受持是什么意思好，我们说受持这边是信受意识在心。好，亲近就是亲近善事这没问题。读诵是口授，一句经文一句一句的学习。诵呢就是读诵完之后手写的背诵。好，那到这边了到这边，所以到诵有没有你看到诵，前面这边闻、受持、亲近、读诵都是亲近善事跟天文正法。好，接下来为他说是宣说慰闻使别人能够信受奉行。好，那后面他有挂号后面挂号说为他说增进自己的熟悉跟理解熟悉跟理解。那正意念是如理思维那所以我把怎样？我把那个为他说，因为为他说可以增进自己的理解也可以把它概略的分类把它分到如理思维那边。好，那正意念如理思维那因为大智度论是在解释摩诃般若波罗蜜经的，
也就是说，在《摩诃般若经》里面没有第10项，可是解释这部经的论有第10项，啊，这边的意思是这样，所以他说智论有，智论底下有第10个，啊，第10个就是修，啊，法随法行。好，所以只是说这边就是说第一则了哈，最上面第一则的这个修行次第跟释义流支次第是一样的，只是说的更详细。好，那到第2则哈，第2则就多了书写跟供养啊。好，书写经典跟供养啊，这是大乘时期刚好书写经典流行啊，般若法门甚深又通俗。好，那写经是重要因素啊。好，那这样一步一步经典法，它的形象就比较具体，就可以受到恭敬供养。那甚至这个经典哈，也用怎样？也用在供养舍利的方式，啊，就是用香花，啊，还有璎珞、幡盖等等，甚至还有祭乐，啊，祭乐就是歌舞，啊，用对待舍利的方式来供养经典，啊，好，所以下面说对经典的供养跟供养佛舍利完全相同。好，这是第2则哈，所以第2则，也就是说第1则源于佛法，第2则跟当时经典的啊书写经典的流通有关系。那第3点就布施了哈，布施别人，让别人一样能够有受持读诵供养。第4则哈，深一层的开示觉者重于怎样？圣解深义。好，那这主要它还是第3个是布施嘛，哈，经典布施虽然功德无量，但是福德是1分呢，那般若到底还是重于自证。好，自证要得到如理的正见，那有正见为他演说开示分别，啊，是更重要啊。好，那正一念以前的为他说，只是照本宣扬。那这边的为他说哈，演说般若波罗蜜意开示分别是深一层的开示觉者，好，重于圣解深义。这边要谈到的就是这一个了啊，这个跟这个的差别，这个主要在这边说到圣解深义。好，这是，所以他说这边的为他说是深一层啊，深一层。前面的为他说他只是照本宣扬啊，这个是照本宣扬。好，那我们再来看下面小节的地方。那小节的地方，好，那这个般若法门是以甚深法为中心的。好，它重自利跟利他。那自利跟利他，它也采取这些方便啊，甚深又通俗啊，通俗又方便的引入这个修正。好，那在法的学习、法的流通，它跟怎样？初期佛法啊，就跟佛法时期啊不同了。好，下面说到听闻受持啊，亲近读诵为他说正一念书写供养，是他啊这个在怎样？亲近善事故有方便，增多了书写专属方便。好，就是在释义流支这些固有的方法之外，多了一些通俗的方法。好，这是大乘时期因为什么呢？书写圣典展开的。好，那大乘这是大品经啊，就大品般若，大品般若它从这个第30品到第38品啊，9品啊，有2卷这么多，一直在说这些，就是上面谈到的这些内容的功德啊，这些文啊、受持啊、书供养等等的功德。所以也就是说，你看啊，经典里面都会保留，或者说会提示出当时的一个情形。
好，那重视功德就是鼓励大家来学习。好，那不只是般若经，其他的大乘经、初级大乘经也有这样的情形。来看哦，其他大乘经。好，这边大宝积经，不动如来会，他说什么呢？应当受持、读诵，有没有？受持就一个嘛哈，还有读跟诵。好，受持是第6个，读是5，诵是8哈。好，读诵受持，读诵通力为他广说，为他说了哈。好，还有说怎样呢？于他人有失经典，可以怎样？到他的地方去书写、去抄了。别人家里有经典，你就去他家抄。那如果比村求不得，到邻近到其他地方更远的地方去书写、受持、读诵通力为他人开始演说。那这个抄经的这一个部分后来在这有一个地方，之前大概在哪里？这里，已经在巴基斯坦的境内了大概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有一个地名叫肖肖他们后来发现，在这个地方的庙里面寺庙里面，地下室里面有很多的什么？很多的那个有点像花瓶，然后那个瓶子里面就是陶土做的瓶子里面，陶土做的瓶子里面都塞什么？塞经典，而那个经典几乎很多都一样的，也就是说，他们透过怎样书写，然后把它保存。其实它主要不是为了保存，它主要是为了书写之后，然后把它放在寺里面，可以有什么？有功德。也就是说，这个书写的工作流行了，而且书写的这一部分也可以视为是怎样功德。你看我们之前台湾也有类似的情形，抄经对不对？鼓励大家抄，然后抄完之后，他把那些经收起来，放到哪里？放到一个就是特别盖的一个建筑物里面，就是有这样的功德。当然他们发现后来在考古发现，奇怪，怎么有些同样在那个地方的寺院底下拿出来的，有些写的很工整，有的写的就很潦草，那可能就是作业不及嘛人太多了，要来求功德的人太多了，所以有的写的就比较快刚刚佛法时期重于圣道，对不对那圣道是通往什么？圣道是通往至正的，是正界、正这个法性的。那大乘佛法它其实也是依于甚深的法的证悟。可是这个甚深法的证悟你看他接下来他说，佛法它一重于圣道，那其实圣道的前面也有释欲流支。他说如实道的方便，也就是说在佛法时期，如实道也有它的入阶的方法。那佛法时期如此，大乘佛法更是如此而且它的这个如实道的方便，佛法时期如实道的方便是这样，大乘佛法大乘佛法证悟甚深法，它的方便就是这些。所以你看，它一开始前面那个念法的部分，都是指甚深法。当然，圣道最后一个是正定，对不对？那你的慧跟定就是修道嘛，修道到接下来就是什么
正就是至正哦，就是法的至正。好，所以他的意思呢，这二的这个标跟三的标的意思，我的理解是二都说什么？不管佛法跟大乘佛法都是指甚深法来说的。那第三项修学的方便，都是指从甚深法，你要达到甚深法所依循的方法。